马来西亚人爱不释手的美食，很可能在老外眼里就是难以下咽的毒药。你们别看西方人好像非常的勇敢，背着背包独自一个人到世界各地旅行，其实有很多西方人不敢尝试大马美食，除非是当地人带他们去吃。嘿，大家好，我是小云。世界之大，无奇不有。不知你们有没有发现，老外在马来西亚吃的最多，并不是当地美食，而是快餐。除了快餐之外，比较能让他们接受的当地美食是印度料理，像是 roti、naan、nasi biryani 这一类型的食物。西方人永远都不能理解为什么亚洲人对于美食那么的讲究。如果你在荷兰看到网红店大排长龙，不要感到惊讶。如果你一眼望去，看到的大部分都是亚洲人或者是旅客。我们家的荷兰人算是一个完全不挑食的那个，你给他的，他不一定会喜欢，但他一定会先尝试之后，再告诉你适不适合他的胃口。在我之前的影片，我曾经介绍过，荷兰人都非常的直接，他们会把他们自己真实的感受和想法说出来，即便是在面对我的家人或是朋友，也都一样，完全不含蓄，也不帮你做面子的那一种。有时候我母亲煮的饭菜不适合她的胃口，她都会直接说不好吃，就是这么直接。虽然我们家先生是完全不挑食的那个，但有些大马美食还是令他难以接受。今天就给大家说说大部分老外却不能接受的大马美食有哪一些呢？我是以我们家老外的口味来做排名哦。我个人觉得排名第一的是臭豆腐和榴莲。其实不只是外国人，有些当地人闻到那特有的味道就很难接受了。很多西方人首先是被它的臭味劝退，根本就不愿意放入嘴里尝一尝。我们家先生愿意尝试，他吃了榴莲和臭豆腐之后，就只说 not bad， 没有特别好吃，但也没有特别难吃。如果你问他还要不要，他会说 no。再来的就是皮蛋，我把这道菜介绍过给很多外国朋友，他们试了一口之后就有一点想吐的感觉，有些根本就不敢放入口内。就连我们家不挑食的先生吃了一口之后就直接说我不要吃了。但我个人觉得皮蛋是一个非常可口的美食，尤其是在吃点心的时候，怎么能不点皮蛋瘦肉粥呢，对吧？还有的就是所有动物的内脏和动物的血，像是肥肠、毛肚、鸭血、猪血等等，这在老外的眼里是无法接受的重口味，但在很多人眼里，这些都是不可多得的美食。尤其是在吃巴古德或是火锅的时候，就很常看到肥肠、毛肚、鸭血、猪血等等。别说我们家老外不能接受，就连我自己也无法接受动物的内脏和动物的血这道美食哦。火锅这道料理也是近2年才在荷兰火红起来，这或许是因为移居荷兰的亚洲人变多了，很多亚洲人在荷兰开餐馆或是超市，这让我们能买到的原材料变得越来越多，而且越来越方便。其实在这之前，很多老外都不知道火锅是什么东西，即便现在在马来西亚，你也很少会看到老外出现在火锅店，对吧？除非是当地人带他们去吃。我先生的朋友之前在亚洲出差，就在火锅店出丑过，但是他们进入了火锅店，招待员就问他们要什么汤底，他就告诉招待员我们今天不要喝汤。招待员都懵了，你知道吗？就问他们要什么样的汤底，他们还是不断的说我们今天不要喝汤，就把整个情况搞得非常尴尬。相反的，老外对于日本料理和韩国料理相对比较容易接受，而且适应。接下来的就是鸡爪，在外国人眼里，他们无法理解这东西，有些甚至不知道鸡爪是可以用来做菜的。更准确的说，即使知道也不懂得如何吃，因为老外习惯用刀叉，
他们觉得鸡爪本身没有肉，很难把肉切下，而且在大部分的外国超市都找不到鸡爪这个食材。我们家先生也是学了几年之后才学会如何直接把它放入口中，之后再把骨吐出来。我的朋友告诉我们，其实很多旅居马来西亚的老外都爱吃鸡爪，但我们在外国的朋友就很抗拒这道菜。最后一道让老外很难接受的马来西亚美食，就是马来西亚原汁原味的海鲜，就是那种要自己剥开壳慢慢吃的那一种。当老外在马来西亚看到带壳的海鲜，首先就会后退3步，再加上如果要用手吃，那就不是每个老外能够接受的。在国外吃带壳的海鲜一般都已经被处理过了，上菜时就是只是吃肉，壳已经被剥开了。如果是一条鱼，鱼翅都会被处理过再上菜，所以老外是很难接受要自己剥开壳这个动作。我们家先生也在外尝试过吃海鲜1-2次，之后他就说 I give up, I'm not gonna eat it anymore。 他说如果要吃海鲜就一定要在家里吃，因为他的吃相实在是太狼狈，而且太难看了，所以他都规定只能在家里吃，不能在外吃海鲜哦。我在这里真的没有吃过海鲜，除非他不在。你们认识的外国朋友都喜欢哪种美食呢？是当地的美食还是快餐呢？欢迎你在下方留言分享。好的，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，谢谢大家的收看，我是小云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